回到新闻现场来关心马娃台风，在今天下午2点已经减弱为中度台风，但风场范围仍然很大，加上北转的位置离台湾不算远，在迎风面地区的天气的变化还是会很有感。气象局也特别提醒，尤其在宜兰花莲，周二到周四可能会有局部大雨发生。另外，气象专家也表示，接下来台风的引导力量减弱，马娃台风的速度将会大幅度放慢，对于台湾影响的时间可能就会拉得很长。今天虽然还感受不到明显的天气变化，但是在东部海域已经出现了5.5米的浪高。惊醒瞬间，踏浪的民众轻呼了海浪威力，下一秒，人，整个人被海浪推倒，瞬间灭顶。另一人想伸手去拉，连自己也滑一跤。掉下来，这个很危险。旁边民众趁着空档，赶快把人拉回来。花莲七星潭周日下午已经出现长浪，民众观浪还差点酿成意外。另外，台东海边晴空万里，但海浪同样越打越凶猛。滔天巨浪拍打上岸，周日下午气象局已经在台东测到5.5米浪高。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到恒春半岛这一带的浪，都有机会来到5米以上，所以提醒大家。虽然马娃台风在周日下午2点已经降为中台，但风场范围仍然很大，预测路径比起前一天也有更靠近台湾的趋势，对台湾影响不可轻忽。跟昨天相比，是台风的发展有越来越往西偏的这个趋势。另外，气象专家吴胜宇也发文提醒，马娃台风进入高压弱点安行场后，引导力量减弱，马娃速度大幅放慢，等于一个颇大的环流在台湾以东海域缓慢北上的过程，对台湾影响的时间可能会拉很长。民间气象团队台湾台风论坛点出，未来需观察两边高压谁的主导性比较强，还有槽线的深度，东环高压变形后的样态，这将决定马娃北上的过程中偏西的分量及北上的速度。这个导引器有不明显，所以在未来的一个路径的确定性还是比较大，明天下半天之后才比较有机会发布到马娃台风的海上台风警报。气象局预估，周一开始，大台北地区东半部开始出现间歇性雨势，周日到周四，北部和东半部将受到外围环流影响，尤其宜兰花莲要留意局部大雨。气象专家甚至不排除有局部豪雨和强阵风发生，也可能会持续多天，尤其沿海空旷地区得提高警觉。记者综合报道。